你还在熬夜写文案，我笑疯了，这工具根本作弊。你以为写文案很难？当然难啊，不然为什么这么多人每天喝咖啡喝到胃痛，盯着空白页发呆？好消息来了，你不需要再燃烧脑细胞，只要输入你卖什么，加上你卖给谁，剩下的让 AI 去想。是不是有点像你出考卷，他帮你作弊？很合理吧？我们都很忙。这套东西叫什么我不管，但黄总监给你独创的902种 AI 模板，还会一直更新，重点是免费。说真的，他比大部分行销顾问还努力，而且不会对你翻白眼。他不是教你 AI 原理，而是直接让你用 AI 赚钱。是不是终于有一堂课是为人类设计的了呢？你以为它只能生出文案？不，它是内容界的全餐 buffet， 故事性、名人语气、感人身份、特殊情境都给你，然后你可以用这些去做影片、图片、简报、landing page、DM。是的，你的设计师朋友现在很紧张。还没完，他连商业分析都包了，目标族群、竞品比较、销售痛点，甚至连销售漏斗、见证文、促销设计都自动帮你排好。你以前要开10次会才做得出来的策略， AI 5秒钟给你整理好。你唯一要做的事就是别搞砸。重点来了，你把 AI 产出的影片上传到 YouTube 或社群平台后，连演算法都帮你打卡上班。Google 1天内直接让人搜到你，比你爸妈找你还快，帮你自动吸引精准流量，打造真正的自动成交行销机器。现在不学，明天被同行学走喽。